这就是二茬真蘑的蘑菇头了。刚才这是咱们刚才采的，这个有点大了。今天我自己一个人上山，给你们抠下来看看啊。哎呀，不好抠啊！等会儿啊，我这手受伤了。你看看这一堆啊，先抠这些吧。看，太带劲了。这样的咱们就这么找几堆儿就能干这一桶，太带劲了，是吧？漂不漂亮？这还掉了几个，漂亮。咱准备开干。今天我自己一个人来的，车停在这儿了，开干。这又发现一堆哈。这才采了2堆，采了这么多，哎呀，真带劲。不过这个蘑菇不好看，它在树叶里，你看离远跟树叶差不多。有的时候你看这种刚扒的，它在树叶底下盖了，所以说你碰着这一片，你就慢慢扒，肯定会有。看，带劲吧？装里边，回家收拾。这还有，根儿都在这儿。然后咱们就这样，哎，还有一个，继续找，就在这一片，就这么翻来覆去的找，反正挺麻烦，慢慢采吧，就我自己也不着急，一会儿往山顶上上。这太不好找了，得一点点的排查呀。这都刚才有的地方都让我踩一脚了，看不着。根本就看不见它，它不知道在哪儿就长出一堆儿，你看跟草的颜色还特别相近，这个东西比较无语，一采就是一小堆儿一小堆儿的这种蘑菇头。哎呀，一只手不好采，一会儿看满桶吧，太不好找了。慢慢采，全是一点点粑粑在这儿。明天可以去了，我就下车搁山根就采这些，看不着啊，得人多呀，一个人得爬呀，搁里头根本就看不着呢。我要不看着这个大家伙有个大的，我都看不着这些。没办法啊，家里来电话了，来活了，刚才回来干会儿活，手套正面戴完戴反面。就采了这点，采了几堆，不大会儿就回来了。今天全要靠它了。我离老远看有个这么个大个蘑菇，我一看见它，才发现这些小丢丢。哎，没采多少，反正是够吃了。提前回来了，明天早晨起早去，起早给它拿下。